Hello，腾讯视频 Big Bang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迪丽热巴。由迪丽热巴主演的都市爱情剧《你是我的荣耀》正在我俄热播中。这部从选角一路火到开播的剧播出后，网友们纷纷高呼，很欣慰没有白等一场。热巴饰演的女主乔晶晶，简直就是1:1还原小说呀。那么，乔晶晶本晶热巴同学和这部剧是怎么结缘的呢？她对剧情以及男女主角的感情又有怎样的走心理解呢？赶紧进入专访间，收获热巴独家解析吧。Jeff 哥当时有跟我去讲过这个，然后就是说有一部剧，然后说希望我能够看一下小说，对，然后就推荐了，倒也没有那么自信，只是觉得哎挺好的，可以试一下，对。哎，在你看书的一个过程中，你觉得说就是小星星他身上的一些闪光点？就一开始的时候，他去讲那个游戏他打的不好，他就很认真的去学这个东西，然后希望下一次再亮相的时候能让大家去看到不一样的他，我觉得这点还跟我挺像，我是那种。有人说这个点好像不太行的时候，我就很想去拼一下那个点的那种人。其实很多时候也不是要给别人看，只是我自己跟自己比较较劲儿，我就觉得哎，为啥不行呢？或者说是像什么跑个步啊，或者怎么样，就快要不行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一定可以，我一定可以，我还能再坚持，反而就能坚持得更久。其实就是大家一上来也是去专注在角色本身上面，因为大家也都是专业的演员，所以说其实一开始去聊剧本也好，然后也去在一些桥段上会有一些碰撞啊，像一些为这个角色而去设计的一些东西，跟导演他们的一些沟通，我觉得都特别顺利。对，那之前就是和采访他们说，然后说就是和你一起拍吻戏会害羞，想问一下你呢？我好像不会哎。哇，这样我好像很厉害的样子，对，就是经验颇丰，免疫了。对 ，A few moments later， 也不是经验颇丰，我怎么还对呢？之前好像很早以前有一个采访，也有采访过，就说你会抱着一个什么样的心态？我在想会有什么心态呢？就是这个角色在跟角色的一些相处而已，对，所以自己是没有啥心态的。我的工作人员会去看，然后会给我发里面的一些截图，我的一些表情包啊什么的，说真的好甜，然后这个什么好甜，然后那个的。你自己拍的时候有感觉到吗？拍的时候没有什么拍的，因为拍的时候其实，哎，我不知道其他演员是会怎么样，就我自己的话其实就是在工作，而且其实有些甜的东西啊，比如说像那种男主把女主拉过来，然后女主转个圈那种，其实挺复杂的，就是脚要别过去，然后等他转，你还要再把脚这样倒过来，就其实挺麻烦的。大家看到甜甜的东西，其实背后都是各种扭曲的身体。其实我们有去跟导演去聊过前期，就是他知道他是鱼图以后，是不是就是为了要追回他而去要跟他在一起或者怎么样，但是导演当时给到我们的一些想法是，可能一开始他就是为了要专注在工作上，只是觉得正好有一个老同学，就是像他说的那样，就很直接的就说，因为你是我的同学，就是会我跟其他人再去学这个东西肯定会不太方便，然后但是你是我同学，然后我就比较信任你，然后就希望你来教我这个，对，所以说其实可能他一开始是没有这种心态的，只是说慢慢的又把当年的那个感情又重新又燃起来了那种火花。有的，其实不光是戏里，我觉得就是跳脱出那个戏以外，就是去看那个火箭发射那场戏，自己都特别的激动。对，虽然那不是真的火箭，就是一个大灯光，但是也就是真的去想象的时候会觉得哇真的好激动，尤其是倒数的时候觉得都好棒啊，就是自己就是乔晶晶有这样一个男朋友可以拿来炫耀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随处可见乔晶晶，好像也是大家都有过，我在网上有看到过这些。请用乔晶晶的身份发放一下宠粉福利，乔晶晶今天会给大家发自拍哦。热巴就没有了哟。还有热巴的方式挽回一下他，乔晶晶的粉丝。
大家看完剧差不多就该回来了，我在这里等候。剧中的大明星乔晶晶人本心善，如同小太阳一般温暖着身边的每一个人。剧外的大明星迪丽热巴也是如此，同时他们还都坚毅勇敢又可爱，堪称行走的圈粉机。不说了，特大君要继续去刷剧了，良心好剧你是我的荣耀，绝对入股不亏哦。